奥入赖，奥入赖，七流 hotel， 星野集团，一晚不知道多少钱，我听着很贵。超高级啊！逛街大概好几个人，紧在后面啊！好，我去前面拍啊！哇塞，这个不知道花多少钱。玻璃吧。很有名的一个，感觉艺术家做的。我看他写名字，太郎什么太郎？他不是以那个为定价，电梯，他们有他们的什么旺季，他们的旺季跟淡季跟我们有点不太一样。我们现在这个季节算是要刷是不是？平常的3楼大了，平常的价格，对，它没有声音。可是电梯很一般。电梯高档到都没有感觉的话，哦，会震动。讲了他就给你感觉一下。3.45嘛，对不对？这里。哇，在这里啊！我想面系就是比较贵的第2个等级。哦，对吗？谁？这边呢？我不是这个，我是这边。笑死！不是302啊！哇，すごいね！小人以为我和露出度蜜月。我说 we are boyfriend。You boyfriend or your husband? boyfriend。哇，这样子睡哦，哎，好尴尬啊！有床可以分开吧？应该可以吧？等一下，我还是脱鞋好了，来参观一下。脱鞋，哎呦！然后他有的住宿是房间就有泡汤水。哦，那个是第2贵的，还有更贵的。它好像就是哎，运气不好，运气不好，面对工地。那没办法，就最便宜的房间啊。然后 Beautiful。泡汤已经没办法，它泡汤已经超大一间。哇塞！因为套房好漂亮哦。那个是椅子，床在这里。噔在哪？所以我说，像你那边4000，我再多添4000到5000住，我觉得出国一趟。变锁。想要住这个。因为我们的机票啊。对。哦，这是没有浴缸的浴室。然后。哇，你们的蜜月套房怎么这么棒呢？蜜月套房是。你10个月后会发那个鸡腿给你们，油饭。头盔。
哇，你们的蜜月套房好 romantic 哦。哇塞！人家说我跟他来度蜜月，他看会不会送蛋糕给我们呢？哇，8间的房间。哇，真的是。哦，苹果啊！哦，吃晚餐了，今天订的自助餐，那边就有一盏，然后烤牛肉、龙虾跟一个香草鸡肉，还有很多想要慢慢吃。哦，第二 round，来第3盘。喝酒的。好。然后嘞，来这个冰淇淋要不双擎要不要挤啊？你看它是那种忽舒又忽细的那种，所以有时候弄不好就掉下去了，看出去。好险！看起来那个啊，这好几天，像那个好几天没处理，给他看。而且是一问再问，一问再问，我都一直不跟他讲那个。他说他在问我今晚这个一碗猪一碗多少钱，我一直都不想讲话。哦，等一下。不要做苹果，看塑胶，我以为是苹果。这个是假的吧？还是真的吧？真的？真的啊，真的吧？不知道啊，这怎么看起来都很像假的？真的也太漂亮了，都飘过了。